好，好，第四个给小朋友，第二首歌呢，那个是唱歌生气，回到讲话处也是生气的呢，有时候，你觉得呢？可不可以讲一下？小朋友，大家好，第二次发言。这首歌谣在阿美族部落里面流传许久。那它讲的是一个东西，精神性饮料，喝了会让你很有精神的饮料。那喝了这个饮料，有的时候会很快乐，有的时候会很暴躁。那这首歌主要是阿美族的老人家跟年轻人讲，喝这个东西没关系，但是要快乐的喝。心情要快乐，跟朋友聚在一起很快乐。对，有一个乐团，它叫槟榔兄弟花莲，还有一首歌，国语翻译成叫《饮酒歌》啊。可是其实它是学嘴给它翻的就我们很多歌其实没有固定的歌名，完全是按照当下的环境跟心情所营造出来的一种气氛的歌曲。没错，这首歌有前面是阿美族语，后面会有中文，你让大家听听看哦。
酒不要吵架哦，朋友，唱好也可以，跳舞也可以。一起喝吧，好好喝酒。